大家好，我是阿胖，今天和大家分享开大火给它蒸3分钟，像这样已经蒸好了。蒸好后就可以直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黄金蛋卷颜色非常好看，就像黄金裹白银，里面的肉馅又非常的细腻滑嫩弹牙，加入马蹄后吃起来口感又非常清脆，再蘸上一点酸酸的汤水，这样吃起来非常的好吃爽口，是我们这边宴席上经常上的一道菜，非常的受大家欢迎，老少皆宜。如果一次性吃不完，可以放入冰箱冷藏保存，下次吃再像这样给它蒸一蒸就好了，下次再吃就非常方便了。切好直接用酸水给它蒸一下，做法非常简单，如果喜欢你也试试吧。喜欢的话可以先收藏起来，方便查找。我是阿胖，点我头像还能看到更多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